来继续来看这中共的前董事长赵少康大选结束，今仔日佫登去电台来主持着节目。赵少康讲，一段时间无主持了，有淡薄仔清楚。赵少康日前来分析着国民党选输的原因，讲其中有一个因素是侯友宜伤过保守，讲话嘛无够活骨。赵少康今仔日背回讲，伊讲的话去互误解了。伊讲其实侯友宜有真侪优点。国民党检讨着选输的原因，是来点名着赵少康爱雷接党主席。赵少康讲，这国民党要整体来改革，迄是朱立伦的责任。董事长早安。早。先对镜头拍招呼，表情轻松。赵少康选了无互家己放假，随个登去主持伊熟悉的中共节目。会不会觉得比选副总统这个还要轻松一点？也不轻松，主持节目我一大早就来准备哈。50天没有主持，有一点生疏哈。谦虚讲家己功力退步，也毋过党内一直要设计出来做党主席的声音，甚至也有人点名讲伊的表现比侯友宜更较好。赵少康就是最近有谈败选，他说这个败选原因是因为您的警察出身，口条不好。面对选举的过程已经告了一段落，其实我非常谢谢很多的检讨的声音，我都有听进去，也悉心的接受。侯友宜自己努力不够，你不能断章取义光讲。我讲的侯友宜很多优点，你们都不讲哈。他很沉稳啊，他度量很大，胸襟很大。也毋过，各看怎解释，嘛无法度暗砍党内第一个红布的事实。之前媒体人陈文成前立委蔡正元，被侯友宜竞选办公室执行长金溥聪放假民调假消息，迫害拿白合。金溥聪嘛无要吞任，是起一个话媒体个。赵少康警告讲，改革的责任爱党主席来担。国民党内部哈，那是朱主席他必须要去整合也好，改革也好，尤其改革非常重要的，你自己已经看得出来。大选结束，党内变转整合，这是国民党上大考验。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